现在我有小妹，什么小妹？那你跟她唠晒。哎、一杯好好喝的咖啡被你讲成这样，只会听组合 Power In。哎呦，你不要按呐、你先让我去看市景啊！哎呀，你不要乱动，哎、快点啊不要乱动啦。那我要去厕所。你去厕所干嘛嘛？那我觉得车泊区真的很不错哎，有饮水机，有洗澡的地方，还有厕所。各位朋友，好久不见，我们又要去露营了，然后要出门啊，马上就给我下大雨。不过这好像是地区性的啦，现在来到这个地方又没下了。我现在大概在士林这附近。这一次要去的营区啊，就不用路况介绍了啦，因为就在台北市，导航设定下去，你就会到。这次啊，为什么选这个营区？我最近啊在整理平板的时候啊，发现一些非常有趣的画面。那大家啊都会以为啊，我们的第一路是在那个小夫妻露营区，其实不是，其实之前啊还有一路。那上次小夫妻啊剪出来的片，大家我看到这个那什么，我豪虾行动派跑车，今天晚上叫这个好了。小夫妻那支影片呢、我上面有警告大家哦，很可怕，千万不要看，因为啊都是一些那个零碎的片段。那其实，在小夫妻的上一路啊，那个片段更破碎、更可怕。格式也不对哈。对，格式也不对。那我觉得那个画面是很好笑的啦，所以我想说跟大家一起分享啦。所以我们就选同一个营区，然后把这个营区啊，也可以收录在我们的频道里面。那顺便呢，把这些遗漏的片段分享给大家。北投市区开无偌久，树仔就会愈来愈济，开到这就特别高啊！这阵是高呢，竟然是山羊啊！为这个所在正外以后都是营区的入口，车开入去了后，道边有一个管理中心，甲管理人员讲一声，你等到外一个门啊！嘿，小黑，你没事啊？小黑，小黑，你别走啊，小黑！遇到小鬼子坑，免费露营不怕被坑，一旦入坑小心荷包常常不保，总比好你被告仙菇汤甲羹羹。我们定位的时候都是满的哎，怎么现在一个人都没有？你知道为什么吗？为什么？你看这一片云，因为要下雨了，是不是？大家都很聪明。因为最近呢，下午都雷阵雨啊。对，在轰隆轰隆的呢。对，结果没有半个人来那我们赶快搭一搭好了。现在已经雷声轰隆轰隆响，我们赶快来下装备。上次来的时候啊，真的很奢华啦。你们看，带 remote 啊，行李箱抓行万马屋啦，真的好想知道里面有什么。之前啊，我们露营啊走奢华路线 ，remote 啊行李箱都带出来。现在不用 remote 啊行李箱，现在用 Snow Peak 开口箱。来比较一下。之前的搭帐，这我也看不懂怎么回事。我还去跟隔壁的阿伯啊借了一件背心跟一个帽子，想说看起来会凹豆一点。结果啊，没想到阿伯的背心跟帽子一直发出阵阵的咸鱼味，跟我想象露营不一样啊。那时候还穿雨靴去露营，好像去钓鱼比较适合。因为营区啊离厝邻足近的啦，一寡朋友啦甲厝邻的人啊，骑一辆自転車都走来看阮的大天道。迄个时阵啊，一连2支条啊的客厅帐，5个人咧搭。今晚看好4根银柱，1人搞定。之前啊，搭完帐要自己泡咖啡。现在我有小妹，什么小妹？没有，你听错了，是正妹，正妹哈。来，这边带支电风扇给你吹哦。以前啊，我们要自己煮咖啡，现在我们进化成喷霞来喷射的。那你跟他唠晒。一杯好好喝的咖啡被你讲成这样。好了，反正就是进化了啦，晋级变成喷霞，好不好？喷射的哦。然后我们加燕麦奶。来，我们晋级燕麦奶。加燕麦奶要加钱。好，我加。看起来就很好喝。好。老爷，现在都没人呢，我们去散步吧。奇怪，定位就有人啊，怎么都没半个人来？太热了还是怎样？走。我觉得这跟我们上次来升级很多我也觉得这次感觉好棒哦。以前啊，
没有洗手台，这个我是觉得很麻烦的地方。要去厕所那边洗，在那里这么远哦，反正就我手指的那个位置，不然就是在导演的后面那里那个位置。只有这2个地方可以洗东西。对，我觉得很麻烦。现在啊，每一个站位旁边都有洗手台了，前面就可以洗了，很棒。这个听刚刚那个管理大哥说，去年才弄好的。哎呦，哇，这里好漂亮哦。对啊，哇哦，别有洞天呢。哎，这里有3帐啦。真的，对啊，原来都躲在这边。我们今天是有人陪伴的哦。这边有3个帐位。哎，上一次好像没有嘛，哈。对啊，上次好像不知道没注意还是怎样，没看到这边有这个。然后反而是我们现在那一区都没人。对，他在后面而已，是空的。哎，你干嘛把北极星关掉？笑什么？导演，非常对不起，我忘记补瓦斯管。你以为不讲我就不会发现？还要默默的嘞。你怎么知道北极星洗掉？没关系，你回去拿是不是？很近是不是？等一下，我有个新玩意儿。你拿手电筒要干嘛？你干嘛？不要急嘛，你等一下再管，就这样。你不要急嘛，等一下嘛，看好哦，把它放上去，然后这样就可以了嘛，然后调亮一点，有没有？这样就好啦，是不是？然后我们再把 ADA 拿来，再把它打开，就差不多啦，好不好？你下次要记得补瓦斯管。好啦，我怎么知道用那么快？不过大家还在保持好习惯啦，有用完的话就回去。当下就把它补一补啦，不然到下一路可能都1-2个礼拜过后了啦，真的会忘记啦。还好今天不是那个煮东西的瓦斯罐，不然我就被导演骂死了。不会，还好这边近，我们可以对的，这个营区去夜市吃。哦，对，这个营区到那个那个是哪里啊？北投的夜市很近，对不对？10分钟应该就会到了。对。对啊，我们今天去那边吃一吃就好了，还不错好啊，你去买宵夜给我吃啊。好了，我们来煮晚餐了啦。上次来的时候啊，我们晚餐吃什么呢？日本拉面すごいね。上次我们来的时候啊，是吃那个日本的泡面。那过了30几路，你们觉得我的厨艺有进步吗？当然不可能了，我今天还是吃泡面。今天升级吃韩国拉面。为什么？一样是泡面啊，为什么是升级？这较贵啊，这比较贵呢。而且啊，这次啊有菜、有蛋、有汤、有面，还有锅子，这么大一面。当，注意要来滚。可以了，应该可以放。可以了，那我们就来煮吧。导演已经煮好了。这个营区啊，因为是在台北市啊，所以离我们家很近。那有一些亲朋好友啊，可能骑着摩托车啊，就可以来这边。上次啊，导演他妈晚上啊，就带那个4神汤过来给我们当宵夜。那这一次呢，是我们的表弟4种卤味。那因为很近啊，所以晚上啊，他们可能可以过来这边啊，然后大家一起啊，这样吃吃喝喝。然后今天可能我不想住这，我就说，你今天来住这，我们来交换。今天我本来想说，如果很热的话，我要跟着回去，然后把我一个人丢在这，是不是？对，结果没有对，今天还蛮凉的呢。现在7月对，早上我们还有点担心，因为有午后雷阵雨，然后真的是很热。然后到了晚上就真的很舒服然后还有人想留下来呢，只是隔壁帐的那个帐篷太小了，没办法再睡一个人。对，不然今天那个阿姨是还蛮想留下来的。是吗？你干嘛替阿姨决定？阿姨真的会留下来吗？会哦，觉得还不错哦，又可以赏新鲜，气温又刚好。你又要去买什么啦？别闹啦！你看，又去补货。因为这边啊，离楼下那个 Costco 也很近，开车10分钟而已。这口过去买，又买了1包回来。天哪，吃不完好不好？上次我来的时候啊，非常可怜，只有1颗灯可以玩。现在也一样可怜啊，我超忙的，我有好多灯要开啊，我要开这个，开，我又要开这个，开，
台。哦，还有这一个，哦，还有这一个呢。等一下，开错了。你看，多可怜，多忙啊！导演，这个啊，超级变态的，你看，我展示给你看，你看哦，看哦。哦耶！哇，也太亮了吧！好了，赶快关起来。很变态哦。嗯。酷吧？可是你知道，在我眼中这些都是什么吗？这些是什么？钱呐、导演，我跟你讲，这就是露营的真理呀、你知道，柜子坑，柜子其实不坑，露营才是个坑。我2年前就知道了。你玩得很开心哦。你还有串灯跟灯条可以玩呢。这么晚不要了啦。现在夏天到了，这个电风扇啊，哪来的电风扇？我也用了。哪来的电风扇？不好意思哦，他现在正在那边。没关系啊，等一下哦，我把它归回原位，再给大家看它到底长什么样子。我把它恢复它原来的样子哦，给大家看。拍谁？它功能太多了。好，原本是长这样子的。电风扇上去之后，它是可以360度旋转，然后也可以上，也可以下，然后我们把它固定起来。下面呢，它也可以变成手持的支架，然后呢，5段的长短调整哦，然后带锁定的。那这个脚架跟这个电风扇是可以分离的。那脚架你们刚有看到了，它是可以做别的用途的，像我刚刚拿来架灯。然后你如果有那个手机支架有1/4螺孔的话，你也可以锁上去。锁上去之后呢，它变手机支架，你可以拿来架你的手机，手机可以看《折游记》哦。它的外形啊非常帅气，深灰色的。它还有其他颜色吗？有，如果你喜欢浅色系的搭配的话，它也有白色，2个不同截然的风格。截然不同的风格，对不起。你刚才讲什么？风格不同的截然。虽然是同款，只是灰色跟白色2个风格差蛮多的。小小一支，方便好携带，它重量只有560克，大概就是一瓶小瓶的矿泉水的重量。这个电风扇啊，我们把它放置在桌上啊，这个是基本的。那刚刚啊，别忘记了，我从那边把它拿过来，是用吊挂的方式。那我们看后面，还看不到挂钩哦，它挂钩是隐藏式的，后面整个看呢，整个都是平面的，小小一台啊，方便好携带。像现在在露营的时候啊，我们可以来做使用。然后啊，你如果是在钓鱼啊、野餐啊，甚至在车子里面啊，随时拿起来，随时都可以吹。那在室内使用的时候啊，有时候我们在上班的时候啊，就奇怪，公司的那个冷气就有开，但是什么就不会凉，没关系，这时候把它打开，放在电脑桌旁边，这时候你就会马上温度达标。那这个风扇呢，还有一个很奇怪的功能，它还有美肌自拍的效果，它可以当那个补光灯，然后呢，还可以直播带货。好，我们现在不要闹了，不要直播带货了。这个啊，电风扇它10000mAh的电池，但是它也可以把这10000mAh的电力拿出来使用。那充手机给你们看吗？不要，我们不要充手机。现在蚊子比较多，我们来玩这个好不好？那你看啊，这是平面的，打开充电孔就在后面，隐藏式的。那我们现在把这个插上去之后，这是什么你知道吗？现在蚊子比较多，所以呢，我们插电蚊香来开了没？开了，这样子导演你就不会被蚊子叮了。那这电风扇呢，还有定时功能哦。虽然我本身比较没有在用这个功能啊，但是如果啊你们是家庭的，然后有要给小孩子用的话，刚好可以用得到。它有1个小时、3个小时、5个小时，自动呢就会把这个电风扇给关起来。那有时候给小朋友吹的时候，你就可以设定个1个小时啊、3个小时啊，是不是很方便啊？因为有时候高海拔啦，吹太久，小朋友会冷啊。导演，那功能真的很多都介绍不完。我的啤酒都还没喝完呢，卤味还没吃完呢。好了，我们长话短说了，我们总结啦，我赶快来吃卤味，喝我的啤酒了，好不好？它的最大风力啊，我们可以吹8个小时。那你转最小的话，可以吹27个小时。它总共有3段。对，有3段啊。那我的经验是，我是都转到中段的。那从晚上一直吹到早上，吹到你赖床再赖个30分钟，再赖个1个小时，起来再收账，它都还在转。这是我的经验啊。夏天呢，我们电风扇呢越多越好，多一支的话你就多凉快一些。那这台电风扇呢，我已经使用过一段时间了，发现它功能多 ，CP 值也高。因为我就是喜欢花最少的钱买到最大的功能，所以呢，怎样？没怎样，大家千万不要去看资讯栏，真的没有怎么样，千万不要去看哦。我要来喝啤酒，吃卤味了，不要去看哦。
导演，你看很酷吧？像不像月全食？然后啊，它有风这样吹下来，你看超爽的。赶快睡觉好不好？好，我们来睡觉啊。那你去关灯。你去关啊。你去关呐。你去啦。你去关呐。我猜拳。剪刀石头。好，我去关。哦，早上啊，夏天有够热的，还好这边离我们家很近，我们赶快啊把账收一收。我今天呢搭的是这个14号，那14号啊后面呢，我发现它有一条路，那路不大啦，有车经过的话就有摩托车，但是早上大概5点会有人爬山，都会从这边经过，陆陆续续会有人在那边聊天。那在这个位置的话要注意一下。那隔壁啊，这个是这一区唯一哦没有树荫的13号。对，你看太阳照的，你看。一定会很热，除了13号啊没有树荫，其他的区域啊都是有树荫的。那就是看啊那个树荫的大小这样，那树荫越大，当然啊遮蔽面积大，你们就越凉快啊。现在要收账，拔银钉啊，让我想到啊之前的状况。银钉拔不起来，超神奇！我还挖洞拔银钉。你看，先不要录先，我会先挖洞，我要挖洞。现在啊，我有雷神锤，1秒拔银钉。搭帐唔通穿衬拖，像在路着骹，你就叫阿爸。收拾干净了，感谢这块地，让我们度过快乐的一个晚上。指挥厅组合 ，Power Aim， 随机 On。导演，你看起飞了！导演，你看起飞了啦！前面很漂亮哎，往前，你往前飞。哎呦，你不要按呐！你干嘛啦？快点啊！我想要去看市景。不要了，去旁边拍山啦！不要，先让我去看市景啊！哎呀，你不要乱动！哎，不要乱动啦，去拍山啦！哦，那我要去厕所。你去厕所干嘛啦？我先飞进来上厕所。这边呢，顺便跟大家讲，有4个小便斗，后面呢还有3间厕所。谁要看你上厕所啦？我要先飞了啦！哎，导演，不行啦！哎，导演不行啦！哎，导演你也出来再飞好不好？我指挥艇要被你撞坏了啦！这边呢，厕所有女生，面前的营区厕所也非常的干净，也有无障碍空间。啊，既然是免钱的，啊，卫生纸就麻烦恁家己炸一个啊。然后这边有个性别友善厕所，对儿童也友善，迷你马桶。然后这边的话就是男生厕所。各位搭乘指挥艇的小伙伴，我是你们今天的机长阿哲，现在已经飞离草皮区，要往车路区前进。我们现在在车路区的上空稍作停留，请大家欣赏一下这个非常没有很壮阔的景象。想要上厕所的朋友，我们也可以马上降落。现在就降落在车泊区。车泊区的概况就是长这样。那刚刚呢，我们就在上空给大家看。然后这边呢，就是他们的厕所。那我觉得车泊区不错哎，车泊区有厕所，然后离那个洗澡的地方又近。哦，这边还有一台饮水机，全营区啊，洗澡的地方都在这边。便所内底空间非常之大，啊，这吹风机吼，敢若查某便所才看有啦，查甫遐都无看到啊。不过这是免钱的营区啦，无提供嘛袂奇怪啦。巴迪素普啊，家己准备哈，内底干湿分离下属你，灯角的家啊，平台一大面，镜子一大片，水热水强劲，舒服真够劲。查甫家的部分嘛，生落一模一样，9宫格变蓝色，查甫拢是干湿分离，干燥厕所，各12间，6点以后倒烧水。门后有挂钩，洗完来走。
那我觉得它车泊区真的很不错，有饮水机，有洗澡的地方，还有厕所。那现在我们的位置就在这边，飞上去这边就是我们的草地营区。上完厕所，我们就要飞回我们的草地营区，继续我们的旅程。途中各位旅客往下看会发现 S1、S2、S3 的营位。各位没买飞机票的旅客，你们也可以从这边的楼梯步行到我们的草皮区。草皮区生了敢若一个大操场，下晡一寡阿婆都会来这散步，阿公嘛会带伊的狗来这放流。无啦，我无讲。机长，你还在执勤中哦。各位旅客，我们继续欣赏前方的桂子坑歌剧院。歌剧院旁的步道就会通往我们的秘境情人湖。本次感谢市政府的招待，我们才能体验离家这么近的营区。这么一个环境优美的地方，居然就在台北市内。如果你也想像我们一样被招待，马上上网预定，你也可以来当 VIP。我是本次的机长阿哲，感谢您今日的搭乘，祝您有个美好的一天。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，喜欢我的影片记得打开双眼，开启双耳，按下订阅，也可以追踪我的IG、FB。我们下次见喽！